天沉起沉落和四季三餐，总觉得时间它过得很慢，很完美和一些遗憾，每当想起来总有些感叹，每一次失落心酸和离合悲欢，看纷纷扰扰品人世冷暖，每一个故事总有人为他买单，每当你回头总有人相伴。生活虽然不一样，生活但也要乐在其中，要时常心怀着那一份感动，将烦恼一扫而空，走过那春夏秋冬，凡事退一步。